古代没有卫生纸，人们拿什么擦屁股呢？有个古老的方法，我们沿用至今。古人擦屁股一般会用到水、布料、树叶、木竹片和玉米芯儿，有的可以重复使用，有的则是一次性的。在这些常用的工具当中，最主要的是木竹片，这在史册上是有详细记载的。木质或者竹制的薄片也被称之为厕筹。西汉时期发明了纸张，东汉蔡伦改进了造纸术，到了魏晋南北朝时期就开始有人用纸张来擦屁股了。由于古代的纸张非常昂贵，所以元朝以前连贵族富豪都用竹片擦屁股，很少有人用纸张，用纸擦屁股的行为并不普遍。明清时期出现了专门制作卫生纸的作坊，有的卫生纸是专门供给皇室的，一般家庭是用不起的。用水洗其实是最古老的擦屁股的方式，一直沿用至今。因为就算今天的卫生纸已经非常柔软白净了，但是依然无法完全将屁股上的污秽之物清理干净，水洗这种古老的方式沿用至今，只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没有注意到而已。